还蛮红的。对啊，你看这女生这么有个性，人家还是在 Q， 戴个帽子也要 Q。现在正红正流行，而且你看两丸，两根也，我跟你讲，两丸开始会流行加 QQ。左边那个四格的，她就是现在那个电视剧的女主角，她就是那种比较没有那么夸张，但是还是 QQ。QQ 刘海第一个就是要电棒，反而不是板夹，因为电棒啊，它刚好是不能太大哦，这是中的，好，刚好一个弧度。我来示范林丽文 QQ 啊，旁边的须须啊，已经不是往外的，要有一点往内，在中间。对，你仔细看，所有的 QQ 原则就是根部不要理它，你们全部 Q 在这个发尾就好。贴头皮是贴的，头皮不是贴的，头皮不用刻，不用卷到头皮。QQ 不能厚哦，对，千万不能厚。哦，是哦。对，然后根部啊，你就是这样子滑一滑，把它顺一下就好。对，你要顺那个蓬度，然后尾巴可以停个三秒，你看，它就放，它就是要这样 Q。他就是要这样，这个就是 Q Q Q。现在拿的都是一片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你这一片结束以后，你要拿一丝，一丝才会有层次。你可以尾巴这样停一下，一定要一丝哦。就片完了要用丝。对，一定要一撮一撮，一丝一丝，它才会有那个层次跟空气感。Q 完了，对不对？要用这个，要用有粘性的哦，不能用油的，它会写有光泽或无光泽。光泽就是有油的。对，光泽就是油的。对，像我现在帮你抹脂，它就没有光泽啊。你好像从那几张照片跳出来。对对啊。然后啊，你抹的方式是先用手这样，用那个这样子搓开，对不对？搓搓。然后用大整个手掌张开这样搓一搓之后抹上去。对，然后你再一丝一丝的拉尾巴。你看它这样就会有 QQ 空气线条，但是要从尾巴拉哦，不要拉到根部，根部的话就会可能会太故意了，它就会有这个线条。如果你要很久，嗯，甩头都不会掉，对不对？哈，眼睛闭起来，加一个定型液，但是你们千万不要想说我喷蓬蓬水。因为很多女孩子就想说，我刘海要让它是蓬，然后我就喷蓬蓬水。可是啊，你一流汗之后啊，如果你没有把那个汗处理干净，其实它会更油。现在没有这个 QQ 刘海，你就 out 了。只要一支电棒，在发尾卷出卷度，就可以拥有韩系 QQ 头喽。你看嘴里在咬朵花，丽文是不是跟韩剧女主角相似度百分百？